看猫是怎么咬塑料袋的。嘿嘿，终于找到他喜欢玩的玩具了。无处下口，怎么办，老白？面对这个充气塑料袋，猫咪无计可施了。老白，哼，走了。来，哎呀，哎呦呦！再来，再来！我是躲不过老白的攻击了，迅捷如风，急如风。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挡住他的眼睛，他就看不见我了。看不见我了吧？哎，我又看见你了。看不见我。